唐诗三百首，临洞庭湖赠张丞相，孟浩然。八月湖水平，涵虚混太清。气蒸云梦泽，波撼岳阳城。欲济无舟楫，端居耻圣明。坐观垂钓者，徒有羡鱼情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八月的洞庭湖水与岸齐平，湖波浩荡雄浑，仿佛与天空连为一体。湖面水汽蒸腾，笼罩着云梦泽，波涛翻滚，似乎摇动了岳阳城。想渡过湖去，却没有舟楫，闲居无事，则愧对盛世清明。我只能是坐下来看别人垂钓，空怀着实现理想的激情。再读一遍，临洞庭湖赠张丞相，孟浩然。八月湖水平，涵虚混太清。气蒸云梦泽，波撼岳阳城。欲济无舟楫，端居耻圣明。坐观垂钓者，徒有羡鱼情。